前天吃了日料，半熟牛肉，寿司这点米饭肯定不会胖吧？烤牛舌，我最爱的甜虾，没烤最饿。昨天吃了烤肉，刚吃完日料，现在又来吃烤肉。然后这2天呢，我都没有运动，上称称一下，全都胖回去了。今天过生日，准备去吃那个米冲山。我在吃米冲山，我蘸的这个油碟会不会很胖？然后晚上会去看人生中第一场说唱 live house。什么？那里现在已经排了那么长的队。在那个 live house 已经站得腰疼了。这2个女人在 live house 站了2个小时就不行了。哪是2个小时？从7点半开始站，站了3个小时。啊，3个小时就不行了。太阳一般呢。拿个小袋子。边剪这个 vlog 边吃饭团。今天中午浅吃一口昨天晚上在便利蜂买的免单的饭哦。小豆儿送给我的生日礼物。哇，这个 L 号我感觉一点都不大，完全就是我的 size 呀。哦，好看好看。来，我教你转弯啊！来，啊，碰到这儿，然后蹬一下，哎，这么转。乖乖，哎，真乖，宝宝老乖了，去玩去。凌晨1点半。我们的小阳台，怎么那么搞笑呢？昨天生日吃了顿火锅，然后这2天减肥就是白减，全都胖回来了吗？我现在放弃了，我爱怎么地怎么地，我想怎么吃怎么吃，然后随缘减肥吧，吃。给大家看看我们小阳台上的画，这幅画长得还挺像穆热的。哈尔滨的第一顿2姐麻辣面，碰到了奥特曼。那个大哥老可爱了。来吃学府寺的这家韩式披萨，他们家的这个薄饼特别好吃。韩式辣海鲜意面，又点了一个薄饼披萨。又回到了校园。为什么我当时在的时候没有这个喷泉？感觉这个角落好惬意啊！我现在就像在大学的时候在食堂等穆热一样，在等他。只不过现在我已经上班2年了。现在应该还是挺像大学生的。你不像，像我像。我应该还是大学生的样子。一看就觉得我大。我最爱的俄式鸡腿饭，现在还有鸡蛋了，想想没有鸡蛋哦。好多男的，好多年轻的男的。今天呢，就先吃一个寿喜烧吧。然后之前都是穆热在做嘛，然后今天呢，我就想自己试一下。今天就要转型做美食博主喽！啊，
准备做减脂餐的时候，我就买了一大堆东西，花椒油、欧芹碎加一块一共才9块钱。虽然说我是要减脂吧，但是肯定会有嘴馋的时候嘛。然后这一包只需要9块钱，哈哈，这6包纸抽也只需要9块钱。昆布、木鱼花这2个都是用来做那个日式高汤的。饭香的奶酪，一大块黄油，当当，寿喜锅的汁儿。我买的这个是万字的，这个菜板子才8块钱，我觉得挺合适的。切水果呀，然后切那个面包呀，我觉得都 OK。这个是一把面包刀，是我在那个某书上种草的，说就是这个面包刀又便宜又好用。我买的时候花了18块钱。好长呀！当当，刷锅用的，怎么样？我现在是不是要变成那种居家的精致的美食博主啦？啊！然后我现在第一步应该去泡这个昆布，因为这个昆布要泡1个半小时才可以用。哇，好臭啊！哎呦我去，这昆布也太大了，跟大黑抹布似的。这啥跟啥呀？这是我等废材？不，我不是废材，我是小天才，一定是我这种小天才可以完成的。料理，哈哈！给它接了水，让它在这里面泡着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人家在做饭，我突然有一种我在做食玩的感觉，就是我感觉我在过家家呢。兔兔和包包，小兔吃胡萝卜喽。哎呀，你别抢啊，这不是你的饭，给你胡萝卜好吗？哎呦，哎呦，老大劲儿了！可爱的啊，宝宝吃醋了！哎呀，宝宝吃醋了！哎呦呦呦，哎呦呦，哎呦呦！刚拆完这些菜，我就有点饿了。哎。首先，我已经写好了一个米字，是一个米字，对吧？围着这个米字划，对不？看人家就这么划的，我给它抠开，好像有点长进了，这块好像多来了一刀子。其实它不划花刀，它耽误吃吗？它也不会耽误的，对吧？那你说我划它干嘛呢？这不知道的人寻思我搁这做节目效果呢。哎。 무언가를 찾았지 내 미움이 향할 곳 내 텅 빈 마음 들어줄 어딘가에 품 내 마음 머물 곳 뭐 아쉽다 날들이 없겠나 뭐 한 번쯤 슬픈 때가 없겠나 빗나간 순간들 굽이굽이 보듬으며 살아가는 것 사람이 그리웠다가도 고달프게 했다가도 다시 보고 싶게 하네谁说